另外八月份起，花莲各个阿美族部落的一例性陆续登场。瑞穗乡头目联谊会今天上午就召开例行性的会议，今年的疫情趋缓，部落头目就预测可能会出现一例性报复性的参加人潮。部落除了是加强防疫措施，也期盼乡公所在各个部落的一例性之前先行清消祭场的环境。瑞穗乡头目联谊会今天上午召开例行性会议，与会的乡公所除了政令措施的宣导，也邀请县政府委托的顾问公司针对国土分区划设作业同步说明。有几十年住民没有合法的房子，那现在利用这个时候，他要透过这样的一个机会去调查我们部落的土地，在105年以前是合法，他要给我们申请建造。持续进入八月，花莲县各阿美族部落一例性传统岁时祭仪陆续展开，瑞穗乡则是由法闹部落在5号率先登场。然而近两年受到疫情影响而停办的一例性，现在疫情趋缓，虽然恢复正常办理，但是部落头目还是有些忧心。到时候补助的那个啊，你们人数也很少了，这样经费就是要挹注我们部落来发展嘛。那如果还点人头，我觉得这个就是会感觉是不是那么舒服啊？这个我非常反对，这样。所以那最近也疫情也不应该这么算。在未来就算没有疫情，我们也不愿意，我们也不希望是这样，这样有点没有被尊重的感觉。这是这一点，所以这个我们应该要发声，你看。除了公部门补助，再者近两年来部落一例性为了防疫而既已简化规模缩小，现在恢复办理，部落头目预测一例性可能出现如报复性旅游班的参加人潮，因此特别建议乡公所在各个部落一例性之前事先协助祭场的环境清消，也获得乡公所的正面回应。如果有很多小朋友中标的话，我想做，如果做这个防疫工作，公所里面是不是我们5号、4号的傍晚是不是把场地把它消毒一下？是乡公所每一个部落那个要聚会所那个地方要叫人用，是不是乡公所可以帮我们消毒一下？疫情趋缓，大家的防疫措施似乎也跟着松懈了些，部落头目就忧心在学会与病毒共存的线下，部落重要且大型的一例性年祭因此可能成为破口。除了是加强准备各项防疫措施以及规范，也呼吁亲友族人以及计划参加部落一例性的乡亲民众务必确实做好自我防疫的工作，保护自己也保护部落族人的健康安全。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